我白纸，常年潜心钻研医术，身心早已透支，难得去夜店放松狂欢。切！白博士，请自重。姐姐，我可不是什么正人君子，就爱撩拨高丽之花。Give you more than what you really want. This crazy love, our crazy love. 算了，没劲。Take me to your heart, through the night. 还是懂事的乖。为了庆祝新药研发结束，不醉不归。白博士，连绑绳子都这么重。那当然，毕竟我可是……我寒窗苦读熬成医学博士，专利才研发成功，千万身家还没来得及挥霍，南佛也没玩够，我不想死啊！白纸，白纸，走了。我这是重生了。姐姐喝酒，姐姐吃葡萄，味道还行吗？姐姐。都给我滚！沈清燕，竟然敢来这种地方！这是原主的老公傅景明一家。原主婚后遭婆家搓磨欺压，暗中常年给原主喂闹，致使体重暴涨至200斤，更是失去生育能力。最后还诬陷原主患上暴食症，强行送进精神病院受尽委屈。沈小姐患有严重的暴食症和情绪障碍，必须入院接受治疗。我说你怎么从精神病院跑出来？你是想男人想疯了？青燕姐，就算我和景明之间有了孩子，你也不能自暴自弃啊！你不会是想用这种欲擒故纵的手段留住我哥吧？做梦！我傅景玉是不会认你这种人当嫂子的。干嘛？想讨好我呀？我告诉你，没有用。我操你妈！玉儿，没事吗？快打我！青燕姐姐，景玉年纪还小，不懂事，你别跟他一般计较。我计较你爸！我就说他还在犯病！来人，把这个疯子给我押出去！别忘了，精神病杀人可是不犯法的。你们要不要试一试？景明，我肚子好痛。沈清燕，你竟然敢对孕妇动手！谁叫你堂而皇之的带怀孕的小三登堂入室啊？我这个叫替天行道。沈清燕，娘家不要你了，我还继续养着你，这是给你天大的福气。就是，你又肥又丑，连个蛋都下不出来，占着傅太太的位置，是想让我们傅家绝后吗？原主的肥胖不孕都是药物造成的，跟眼前这一家子脱不了干系。害了人还敢 PUA 我？书童只是在我们家待产，又不是要赶你走。你既然来了，就也别走了。你手艺好，换着花样给书童做点营养餐。反正你在家闲着也是闲着。营养餐没有，断头饭
倒是可以安排4房。你，我好声好气跟你说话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我这是在给你机会留在这个傅家。救命！打死傻逼，义不容辞。沈清燕，你竟然就因为吃书童的醋就敢打我，你怕我跟你离婚吗？好啊，那就离，现在马上立刻就离。他从来不会用这么冷漠的眼神看我，难道这就是他为了引起我的注意力想出的新招？给我2个亿，我立刻签离婚协议书。 2个亿，你也配？没让你净身出户，已经是我们家9名人质一尽了，你还想连吃带拿？狮子大开口啊你！沈清燕，你不就是仗着过2天要参加奶奶的寿宴，他会给你撑腰吗？我告诉你，我最讨厌玩这种欲擒故纵的把戏了。奶奶，原主记忆里唯一一个对她好的人，江城最大的药商云氏毒女，手里握着可调令江南所有药商的性命，有她在手。 重回富豪榜 No.1 指日可待，那点离婚费算什么？这婚还不能离，我要见奶奶。说了半天，还是舍不得我。书童现在可是医学界的博士白纸，为了我隐姓埋名多年才出山，能照顾他，是你天大的福分。白纸？你是说他是白纸？我的吊坠居然在他手上！清燕姐姐，既然你帮不到景明什么，那就让我替你分担一些，你应该会理解的吧？书童姐，你一个天才博士，他就是个无脑醋精，怎么可能理解得了啊？就是，书童可是身价1000亿，他还没嫌弃你呢，你还嫌弃起他来了？很好，既然你们要捧他，那就捧高一点。我倒要看，当你们发现自己错把榆木当珍珠时，会后悔到什么地步。我管你是白纸还是黑纸，谁来都一样。要我照顾他可以，医疗团队、安胎食材，这几样加起来没有1个亿，也得要8000万了。动动嘴皮子就想让我出钱又出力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好的事儿？连价格都提前查好了，果然离婚是假，什么都愿意为我做是真。哎，景明，哇，8000万，拿着这个钱，赶快好好照顾书童和他肚子里的孩子。8000万，可不够我白纸挥霍。钱给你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书童的饮食起居由你全权负责。拿来吧你！景明，哇，书童妹妹肚子里怀的可是傅家的金孙，什么东西当然都得用最好的。傅总，你不会连这点小钱都舍不得吧？拿了钱最好安分守己，现在立刻马上去买菜。好啊，我这就去。我就知道他说离婚是唬人的，雷声大雨点小。果然呀，还是那个废物，窝囊废。打一次还不长教训，就说明挨的打不够疼。哎呀呀呀！我低血糖犯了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啊！哎呦，我的腰啊！妈，没事吧妈？喘不上气了。阿姨，景玉，沈清燕，你怎么能故意压他们呢？我又有点晕了。书童妹妹，小心点啊！哎，书童，医生，孩子怎么样？孕妇受到惊吓，没有大碍，胎儿也很健康。算你命大，
要是我宝贝金孙有一点闪失，一条命都不够你赔的。清明，清明，孩子，我们的孩子怎么样？没事，孩子没事。这是 B 超单，胎儿的指标。孕16周，胎心率148，双顶键3.7，股5乘2.1，各项指标均在正常范围之上限。营养过剩，孕妇需要控制糖分。这女人什么时候懂得这么多了？更有意思的是，胎儿鼻骨发育明显，眉弓略突，肤色基因呈深色素沉淀趋势。副总，我怎么不知道？你还有非洲血统？青燕姐姐，你不能因为你不能生，就往我身上泼脏水吧。够了，沈清燕，你把书童吓晕还不够，还拿这种荒唐话来诬陷他。我告诉你，书童怀的就是我们傅家的大金孙。过2天，老太太的寿宴，她还要出席见客呢。你这个时候搞事情，安的什么心呢你？那你们可要好好照顾照顾喽，别到时候金孙变黑丝。你呀，就是嫉妒书童姐姐能生。好好，我不说了。对了，营养餐我会好好做的，毕竟我也很期待书童妹妹生下来的孩子到底有多像傅家人。清明哥，他就是故意气你的。让我洗手做羹汤，想得美！这笔钱当然是给我昨晚没尽兴的补偿了。张小彤，张小彤啊！这波身材，好这2波就累成这样。小子，多管闲事！落灰的黄遮盖的伤，躲在你的眼光，默写你写过的愿望。斗转一场，能否珍藏偏爱你的心脏？你的耳朵怎么红了？在梦里流浪。你刚才叫我什么？慕容先生。你刚刚喊的是慕容彻，在整个江城，只有一个人敢这么连名带姓的叫我。你是谁？骚啊！不就是连名带姓喊他？我当年喊的还少吗？难不成他已经恨我恨到这个地步，连说话习惯跟我相似的人都要抓来折辱一番？不行不行，我现在就一没资源没人脉的豪门弃妇，哪敢跟他硬碰硬啊？两女走不走？你听错了，慕容先生，我还有事先走了，拜拜。小姐，你要师傅快走！金针定穴，白芷的毒血，怎么会传给一个陌生的人？这破身体动2下就和跑了10公里似的，得赶紧解毒减重，不然走路都费劲。这不是一把将沈氏药业扔给他儿子瞎造的便宜爹吗？这么成没地儿登山再起，自然就送上门来了。
别整什么幺蛾子，影响家里的生意。没问题。这就对了嘛。那您把千草堂给我吧。啊！我现在身无分文，万一我一冲动和傅景明离了婚，再不小心被净身出户的话，这对沈家可没有一点好处。你把千草堂给我接手，我也就没那心思和他打离婚官司了。千草堂在静海手里连续亏损了5年，董事会早就对他不满，这烫手山芋甩给他正好。要是他把千草堂搞得更糟，日后他想拿回老爷子留给他的遗产，我就更有理由拒绝了。好，既然你想要，给你试试也不妨。但是你拿了东西就安分点，别再想着什么离婚，更别有什么歪心思，跟你弟弟争家产。放心，我这个人最讲信用了。千草堂虽然被我那个二世祖弟弟做得一团乱，但好歹也有现成的壳子和生产资质。等我把它盘活，它就是我在江城站稳脚跟的第一块跳板。小姐，你要去哪儿？原主长期心情郁结，体内毒素堆积，要放松心情的话，当然是去轩巴国界。他怎么还没回来啊？这都几点了？我看呐，他就是故意磨蹭，不想回来伺候。景明，你说青燕姐姐她该不会是卷钱跑路了吧？不可能，这么多年来都是我说东她不敢往西，况且她在江城无依无靠，不可能跟我翻脸。看吧，她只是手脚慢一些，这不，菜都买好了。沈清燕拿我的卡在夜店消费了100万，100万！他居然去那种地方烧了100万，简直犯了天了！哥，他简直不把我们傅家放在眼里。景明，会不会是青燕姐心里有气，一时糊涂啊？结婚5年了，这种引起我注意的小手段用了多少次了？无非就是想让我去找她刷存在感。幼稚。喂，沈清燕，给你10分钟，10分钟如果不出现在家门口，以后傅家的门别想进来半步。10分钟，不用那么久。看吧，给一点压力就服软了，一会儿啊就得在门口可怜巴巴的求饶呢。哥，你快去开门，我倒要看看他是怎么认错的。景明哥，既然青燕姐姐知道错了，你就别再为难她了。看在你替她求情的份上，我可以原谅她，只要她给咱们磕头认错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。沈清燕，只要你跪下道歉，我就给你开门。三夫人。小哥哥们，快进来！今天晚上我们要在家里开 party。好啊。沈清燕，青燕姐，这就是你那不值钱的老公啊？哎，说的跟小鸡仔似的，还怎么讨姐姐开心啊？沈清燕，你在干什么呀？你疯了！你不是说让我10分钟就回来的吗？花了这100万，要是只花这一会儿，那多浪费啊！正好交回来家里热闹热闹。勤俭持家，这可是你教我的。傅先生，你太太可真会过日子。傅先生，谢谢款待啊。滚！这么生气干嘛呀？走吧，拜拜。有这种小把戏，吸引我的注意，幼稚。不许考还不知道，原来你还有几分姿色。
我的心早已属于书童了。至于你，如果再瘦一点，再听话一点，吵死了！不许动！你干什么？你疯了！有事进屋说。脏死了！你怎么不知道躲呀？去查一下，那天在医院门口遇见的那个女人。先生，你有什么样的女人没有？怎么突然想找那样的女人啊？让你去你就去。先生，富家老夫人寿宴的邀请函推了吧。可是富家少夫人好像就是您上次在医院门口碰见的那个女人。那就去。先生，那位沈小姐是已婚了的。我知道。先生，这是要撬富家的墙角？哎呀，舒服。看来适度放纵有效果，不过毒素比想象的复杂，得尽快弄清楚成分，才好配置解药。昨天在客厅睡得怎么样啊？要不是你昨天闹了那么一出，景明也不会把主卧让给我。我看你啊，这就是偷妻不成18年。一个生不出来的肥婆，就不要在这里装不在意了。我劝你啊，还是趁早退出，毕竟不被爱的人才是第三者。哎呀，我正担心你不说这句经典台词呢。你干什么？我警告你，我可是孕妇，你要是再敢打我，我就报警。不打你也可以啊，给我5000万，我就勉强考虑放过你。5000万？沈清燕，你成疯了吧你？我劝你啊，还是趁早退出，毕竟不被爱的人才是第三者。我穷不知道，但我知道你一直想趁着这次寿宴讨好老太太。你说，如果让奶奶听到这些话，你觉得你还进得了富家的大门？你居然敢录音！微信还是支付宝？支付宝到账5000万，谢啦，叶小姐。钱已经给了，录音可以还给我了吧？我刚刚只说放过你，可没说要给你啊。这么精彩的语录，我肯定要留着反复欣赏，提升刑法。你居然敢耍我！书童！哎呦，我的宝贝橘子，没事吧？清明，我刚刚就是想问一下姐姐，昨天宿醉之后有没有什么身体不舒服的地方？她就推了我。肚子里的孩子可不能有事啊！沈清燕，你怎么能这么歹毒？这么拙劣的演技，你也相信啊？我亲眼看到的还能有假？看来这个家你是不想待了。来人，把少夫人带到西郊的老城里，没我的允许，不准踏出半步。去老屋也不全是坏事。再把他关到奶奶寿宴结束，别让他在慕容彻先生面前丢人。景云说的对，届时就让书童替你去参加奶奶的贺宴。慕容彻，他怎么会参加奶奶的寿宴？慕容先生当然是因为欣赏我儿的能力和书童的专利，才特地来赴宴的。奶奶呢，要在他的寿宴上把他的手令传给后人，届时权贵云集。我哥身边的女人呢，
自然也是要撑得起场面。你呀，就乖乖待在老宅里面，别出来丢人现眼。把他带走。传手令，那这寿宴我更得去了。表面看似是寻常的暖宫促运方，但紫河车的用料是寻常的3倍，还加了本不应该出现在助运方里的天仙藤。青叶，这是妈特地给你调的助孕的方子，对身体好，以后每天都会熬给你喝。咱俩早日给傅家生个大胖小子。快喝吧。这不是助孕，这是绝嗣。长期服用，不仅难受孕，还会导致食欲亢进、情绪不稳。难怪原主会被诬陷成暴食症。傅景，你真是好毒的手段。5天后，傅奶奶的寿宴就是撕破他们假面的最佳舞台。我不仅要去，还要光彩照人的去，狠狠打烂他们的脸。5天，我要瘦回90斤。摘点草药就能变瘦变美，还真以为自己是什么神医圣手呢？就是，这么多年哪天不嚷嚷着减肥？这节食吃代餐抹辣椒膏，哪次成功过？哼，哎，老太太啊，最重体面，就她这个身材，就算真的参加了寿宴，老太太瞅见了，估计都得避着走。先以这清浊丸疏通代谢通路，辅以运动加速循环，再用药浴和针灸将残余毒素逼出体外。5天还来得及。少夫人一直在运动，说是要减肥，好去老夫人的寿宴。这么短的时间，怎么可能减得下来？痴人说梦！告诉他别白费力气了。奶奶的寿宴名流众多，我要的体面她给不了。你们把人给我看好了。我累了，要泡澡。去，到这个地方接我给老夫人准备的寿礼，安排好人，妥当送去寿宴。顺便把我之前订的礼服取回来。少夫人，那件礼服可是 XS 码，让你去就去。今晚这最后一个疗程结束，我就可以彻底瘦下来了。还真是最小码的礼服，少夫人该不会真的受刺激过度了吧？这衣服给她当披肩都嫌小了吧？这可不嘛。就她这样的身材，怎么可能穿得上这件衣服？还参加宴会呢？怕不是穿一半衣服就崩坏了吧？现在还觉得我穿不上吗？富氏集团王总赠南洋珍珠1壶，周氏集团周总赠翡翠如玉1柄。周总、王总，让你们破费了，
快请进，快请进！富家少夫人沈清燕，赠白玉无量寿佛佛像一尊。这个贱人被关起来，还想着讨好老夫。是慕容家的车队，不愧是老太太的心意，连她都过来了。平时求见慕容先生，一面都难的，今天竟然都让我们碰上了。慕容先生，奶奶寿宴能得您赏光，真是捧。天哪，他比传闻中还要好看，他好像看了我一眼。我好歹是富家当家人，他连看我都不看一眼。哎呀，哥，你别这么说，像慕容先生这样的人物，高傲一点怎么了？而且我听说他还是单身呢。行了，别犯花痴了。奶奶今天寿宴，注意点分寸，走吧。祝老夫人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祝老夫人身体健康，长命百岁。奶奶，祝您福寿绵长，松鹤延年。这个是我为您精心挑选的羊脂玉手镯，聊表心意。这若是我孙媳妇送的，我自然欢喜收下。但你我无亲无故，这么重的礼，我还是等着我亲孙媳来给我送吧。奶奶，我景明、青燕呢？我回来这么半天，怎么没看见她？奶奶，书童也是一片好心。至于青燕，她今天确实不太适合出席在今天这种场合。这富家老夫人的寿宴，当家人的妻子却不在这儿，这也太不像话了吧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哎呀，奶奶，你是不知道，那个沈清燕呀，现在脾气大得很，前段时间还对书童姐动手呢。我们就是觉得呀，怕她在宴会上惹事，所以就送她去郊外的老屋静养了。绝无可能！当年我生病，青燕衣不解带的照顾了我3天3夜，如此心善的一个丫头，怎么可能无故害人？奶奶，人是会变的。够了！既然你们一个个都说青燕性情大变，那我倒是想看看她究竟变成什么样子了。来人，立刻把青燕给我接来！我要问清楚，到底是她的问题，还是某些人自导自演？可是奶奶，青燕这5年变化真的特别大，我怕她到了这里给您心里添堵。是啊，老夫人，最近青燕姐不知道是受了什么刺激，性情大变，暴饮暴食，现在的身材和模样都已经和从前大不相同了。是啊，妈，不是我们不让她来，你都不知道她如今变成了什么德行。今天在场这么多人，要是让大家都看到富家少夫人是那种货色，岂不是要笑掉大牙了？胖了瘦了，她都是我富家的孙媳妇，我老太婆看重的是她这个人，不是那张皮。去，给我接来！沈清燕，你最好识相，别出门。老夫人，不用去接了，少夫人已经到了。沈清燕，你非要给自取其辱，顾及我的脸面吗？死老太婆，非要把那坨肥肉弄来丢人现眼。不过也好，只要她丢脸丢得越离谱，越能让老太太厌弃。就知道你们肯定会大吃一惊。身为富家的少奶奶，老太太的寿宴，我怎么可能会缺席呢？哎呀，这就是富家那个又肥又丑的少夫人。副总也太低调了吧！我看副总这是想要金屋藏娇吧？这样的角色，换做我也舍不得带出来。是他。短短几天内，竟然跑到如此不太放过的地步。书童姐，我没看错吧？这是那个200多斤的肥婆？她的脸是瘦了没错，五官也确实是沈清燕。短短5天的时间，她怎么瘦成这样了？她怎么突然变得这么漂亮？这身段，这气质，即便是5年前刚认识她的时候，也从未如此有力。她一定是故意的，变得这么漂亮，高调现身，就是想抢走我的风头。书童，
你放心，不管任老太太要多喜欢，在我心里，你是我认定的唯一的儿媳妇。可是青燕姐姐现在这么漂亮，我怎么能争得过她呀？有什么争不过的？你忘了她给老太太准备的什么礼物吗？奶奶，青燕来给您贺寿了，祝您福寿安康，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。来来来，好孩子，快让奶奶好好看看。瘦了，更漂亮了，但这眼睛啊还是那么干净。好，好啊。青燕，没想到你给我准备了一个这么大的惊喜。什么惊喜？哥，你忘了，我们书童姐呀，可是特意准备了羊脂玉手镯呢，有市无价，那才是真正的惊喜。景月，礼物什么的都是心意。青燕姐姐今天打扮的这么漂亮过来，礼物肯定也是精心准备的，想让我们大开眼界的吧？说的是啊，沈青燕，你作为我傅家长媳，老太太80大寿，你肯定准备了什么大礼吧？这么急着招呼我献丑，肯定没这事。我倒要看他们给我挖了屎坑。来人，把少夫人准备的礼物拿来，让在座的各位一起欣赏欣赏。青燕呐，那些都是身外之物啊，你送什么奶奶都喜欢。老夫人，这便是夫人为您准备的寿礼。哇，这雕工，这手法，这一看就是隐世多年刘大师的杰作呀，这可遇不可求啊！岂止啊，这料子还是绝世罕见的羊脂冻，100年难遇一块啊，真正的有恃无恐啊！叶小姐这手镯虽然也还好，但跟这尊佛像比，那简直是没办法比啊！沈小姐还真是一片孝心呐。青燕，没想到你准备的这么用心，你这个礼物，奶奶肯定会喜欢的。喜欢喜欢，这礼物啊，真是送到我心坎上了。青燕丫头啊，你有心了，正好你送奶奶这尊佛像，奶奶送你云师的玉令。什么？奶奶，你怎么能把手令送给他呀？有什么不可以？今天这所有的礼物当中，只有这尊佛像最让我高兴。沈青燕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今天奶奶大寿，你居然送出这种东西，是要诅咒他老人家吗？佛像器械，这可是大凶之兆啊！寿宴上出这种事，这是不是老天爷在暗示什么呢？我就说他是个扫把星吧，一出来就整出这么多事情。他突然说了这么多，不会是撞邪了吧？老夫人吃斋念佛大半辈子，这尊玉符简直是送到她心坎里去了。这个沈青燕人都没法来，还想喧宾夺主。书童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他掀不起多少水花。老太太吃斋念佛一辈子，最忌讳这种不祥之物，我看你还怎么讨好她？妈，这好好的佛像，偏偏在您生辰宴上流下血泪，这可不是什么吉祥之兆啊！要我说，您那个手令还是想清楚吧。要是交到他沈青燕的手上，这傅家几百年的基业岂不是毁于一旦？是啊，老夫人，阿姨说的在理，这肯定是佛祖都看不下去了，显灵警示啊！这血泪是颜料做的，说明有人在库房的时候就已经动手脚。这管理库房的人呢，不是你吗？婆婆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你敢往我身上泼脏水？你有证据吗？这尊佛像体内有我特制的安神香，只要沾上3天都不会散。现在只需要找一只特素子，一切尽可水落石出。来人，开门放狗！
是我看不惯少夫人，所以在佛像上动了手脚。小周啊，我是看着你长大的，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情呢？芝曼，这是你娘家的人。老夫人，都是儿媳管教下人不严，儿媳有罪。既然你管教不严，那等宴会结束，你就去祠堂跪着，替你管教的下人受罚。天亮之前不准起身。儿媳遵命。这尊佛像可是花了我5000万呢。既然是婆婆您调教的人，那您说说看，这笔钱该由谁来还呀？既然是我的人，那就由我来替他还吧。这可真是太好了，婆婆你啊，真是深明大义。奶奶，明明是她把这个不祥之物带到这里来了，凭什么只罚妈不罚她呀？说的也对，今天奶奶确实受了惊吓，为表歉意，我想向奶奶呈上第2份生日礼物。富家少夫人这是请了男模来贺寿。沈清夜，这在干什么呀？快让他们停下！什么？让他们再离近一点！各位，听清楚了吗？再凑近一点，否则奶奶呀，看不清你们。奶奶，你没事吧？沈清夜，你带着一群男模回来给奶奶跳脱衣舞，你看看奶奶被你气成什么样子了？我看奶奶看得挺开心的呀。奶奶平时吃斋念佛的，怎么会爱看这种东西？快让他们都给我滚出去！岂有此理！设计到位了，就差最后一步。来指飞针术，难道他？奶奶！青燕姐，你将奶奶气成这样，你是何居心？来人，把这个疯女人给我抓回去，送回精神病院里。你还敢躲？我不只敢躲，我还敢多赏你几杯酒。反了！都给我一起上！3、2、1，都给我住手！奶奶，你能站起来了？奶奶，这就是我送你的第3个生日礼物。我希望你能站起来，亲自去看看这热闹的人间。你喜欢吗？喜欢，太喜欢了。吐出这口血啊，我从来没有这么舒服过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原来少夫人请这些男模来，并不是添乱的，是为了刺激老太太呀。这老太太腿脚不好，常年淤堵，需要气血涌动才能打通经脉。这群小伙子们一跳舞啊，这老太太心情一激动，气血上涌，正好给了少夫人施针的时机啊！妙啊，沈小姐的医术高超啊！好孩子，你为了我这把老骨头，真的是煞费苦心呐。可是妈，他带着这一帮乱七八糟的人，把寿宴搞得乌烟瘴气的，这是事实啊！传出去，我们傅家还怎么在江城混呢？没错，奶奶，你刚刚清修回来，他就带着这一大帮男人进来，这
大不敬啊！就是大不敬，你们什么眼神啊？这还不够大，还不够精壮。哎呀，丫头挑选的每个小伙子，个个都精神的很。丫头啊，奶奶活了这把年纪，今天才见识如此美色，我这大半辈子都白活了。奶奶啊，还有更好玩的呢，要不我带你和他们去跳舞去？好，好，好，我这把老骨头今天就陪你们玩个尽兴。3份大礼都讨得了老太太欢心，还额外炸了宋之万一笔钱，这寿礼来得值。慕容彻，沈小姐，牙口真好。慕容先生，你在这儿堵我干什么？你觉得我想干什么？他这是在撩我，他居然喜欢人妻，怪不得以前我怎么调戏他，他都不理我。这么熟练的壁咚姿势，看来他对不少女孩主动过。慕容先生，你这是想撬我老公的墙角啊？是又怎么样，沈小姐？我很好奇，一个人能在几天之内瘦这么多，这世上真有这么神奇的事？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。那我问你，你认不认识一个叫白芷的人？你跟他很像。他这是认出我来了，把我堵在这儿，该不会就是想对我打击报复吧？慕容先生，你搭讪的方式可真老套。是吗？那我换个方式。这样呢？慕容先生，你当众调戏已婚少妇，就不怕被别人看见？那不是更刺激吗？别忍了。忍他爹的！人生得意须尽欢，他要报复就报复吧。沈清燕，刚刚是我看错了。哥，看什么呢？奶奶要切蛋糕了，快走吧。美男计还是有用的。希望大家都能活得像我一样，潇潇洒洒，开开心心。祝奶奶生日快乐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能陪奶奶过大寿是我们的福气。你们这些孩子呀，嘴儿真甜。今天啊，辛苦你们了，这是奶奶的一点心意，拿去喝茶。500万，奶奶，您这给的太多了。不多不多，你们是我今天能站起来的药引子，多少都不为多。再说了，这么精壮的体格，值这个价。青燕，你今天送奶奶3件大礼，件件都让我惊喜，所以啊，我也必须给你一些回礼。云氏手令传女不传男，今天我把它正式传给你。我选择你不是因为你的身份，而是看重你这个人，你的心性，你的才能，你对我的真心都值得。奶奶，这个死老太婆真是不长眼。奶奶，你确定吗？这个玉佩可是能对百家商号发号施令的，意义重大，你怎么能随便交给沈清燕呢？青燕失真治好了我的腿疾，难道还不够资格吗？她就是一个家庭主妇，哪懂什么医术啊？说不定刚刚就是歪打正着。我们书童姐可不一样，她可是医学天才，在我们家呀可是医学顾问。你于情于理都应该
把玉佩给他呀。谁说我现在用不着他？现在我是千草堂名副其实的继承人，正是需要这些药材渠道的时候。青燕，你说的都是真的？奶奶，我已经下定决心，要靠自己把千草堂盘活，不想再仰人鼻息过活。好孩子，奶奶相信你一定能闯出一番事业。沈小姐，我是寄生堂的王总。哎呀，您这个医术简直是太神了呀！我不知道能不能有机会跟你的千草堂进行合作，我们公司急缺你这样的人物来坐镇呢。王总，你别抢啊！沈小姐，我是健乐医学的李总，我也想跟您合作，什么条件我们都答应。沈总，我是做医药批发的，以后咱们在供货源上可以互相来往。谢谢各位，各位抬爱了。减肥、学医、接手千草堂，为了让我满意，注意我的事业，他竟然做了这么多事。念在他对我这么上心的份上，以后就对他好一点。景明，青燕姐她哪懂什么经商啊？手令放在她手里，迟早会出事的。云氏手令，传女不传男。但是总不能看着她挥霍手中的资源吧？万一她哪天发病了，我们就什么都没有了。还是书童想的周到。既然他帮我拉拢了这么多人脉，那打理夫妻共同财产理所应当。青燕，今天辛苦你了，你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我想这件事就算了，你今天晚上回来住吧。还有，你手中现在掌握千草堂，还有云氏令牌，这些都可以交给我，我一起帮你打理，这样你也有精力好好照顾书童，我不会亏待你的。交给你？对呀，你一个妇道人家懂什么呀？千草堂交给我，云氏令牌也给我，我帮你一起打理，这样傅家的生意能更进一步，这不也是你正想看到的吗？千草堂是我的，你想都不要想。你的不还是我们傅家的吗？就是。沈清燕，你别忘了，你还是景明的妻子呢，你的钱也理所应当有一半是景明的。你又不懂经商，霸占着奶奶的手令，想干什么呀？你的任务啊，就是相夫教子，为我们家开枝散叶，多生几个孩子。我生不了，也不会生。青燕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奶奶，您还不知道吧？您的好孙儿为了我5年的药，把我喂成了一个不能生育的废物。啊！这些药材长期服用，不仅会不孕不育，还会使人食欲亢奋、情绪不稳。他傅景明就是想利用这些副作用，把我送进精神病院，自生自灭。沈清燕，你自己生不出孩子，往景明身上泼什么脏水啊？你得病那是因为你不开心，你抑郁寡欢，我们也是可怜你才送你去治疗的。这长期使用这些药的确会怀孕困难，而且会引起体内激素紊乱，甚至严重的还有可能危害生命啊！这傅家是要绝了沈小姐生路啊！沈清燕，闹什么要？我闹？那要不要请几个德高望重的老中医来看看刚刚的方子，到底是我栽赃陷害，还是你们傅家人蛇蝎心肠？你再胡说八道，我就让我儿子休了你这个疯女人！不，是我要休了你儿子！你个老古董！沈清燕，你别以为我不敢跟你离婚，我是可怜你离婚之后无处可去，才收留你这么多年。马上傅家新药发布会，你这样闹下去，有失大跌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当真以为你这笔生意还做得下去？
哎呀，完了完了，赶紧抛掉富氏集团的股票呀，这出大事情了呀！富氏集团总裁傅景明婚内出轨，富氏集团股价暴跌。副总不好了，公司股价开盘直接跌停了。还有公司内线合作方刚才同一时间来电，说先要研发和发布会的合作暂停，等风波过去再谈。你说什么？奶奶！爸！好了，大家都散了吧，不要影响我，给我奶奶治疗。走吧。奶奶，人都散了，你还不醒啊？对不住，丫头，奶奶故意装晕，不是不想替你出气，只是想早点结束这场闹剧。你要理解奶奶，我不能眼看着傅氏毁在我眼前啊。没事儿，反正我也利用您的寿宴把这事捅出去了，扯平了。这些年委屈你了，丫头。等景明处理完工作的事情回家，我一定好好教训他。还这副怨妇一样跟着我的家事，是想干什么？慕容彻，你干嘛？做刚刚没做完的事。你放开我！只有我吃别人豆腐的可能，就没有别人开我的手。你以前还开过我手吗？慕容彻，你这身材挺不错的嘛。是怎么认出我的？我到底哪露出了马脚？不过你逼我承认又怎么样呢？难不成你现在是看我落魄了，趁机报复？你能不能讲点武德？你等我发达了再跟我斗。喂，我在跟你说话呀，你到底想要干嘛？你不是问我想干什么吗？我要你和他离婚，和我结婚。啊！你们！沈清夜，你竟然光天化日下勾引男人的你！是我主动的，有什么冲我来？沈清夜，你居然敢勾引慕容先生，你不要脸！慕容先生，我们家景玉也不是故意冒犯您的，他也是怕你被这个狐妹子给骗了。你们和我相比，确实是简单了一点，蠢、笨、坏，一目了然，全部都写在脸上了。妈，救我！慕容先生，我们错了，求您放过我女儿吧。您有什么条件，我们都答应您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我要和傅景明离婚，现在立刻马上。你好，离就离，我们傅家还不稀罕你这个不会下蛋的母。我签，我立刻就签。
还有一半的夫妻共同财产呢。给你，那就谢谢你了。哼，钱婆婆。沈清夜，我丑话可说到前头，你现在已经跟我儿子离婚了，以后不管你怎么闹，都别想进我傅家的门。你家现在都练一团糟了，我还回去干嘛？你以为你那点捕风捉影的新闻就想扳倒我们傅家呀？我告诉你，新药研发暂停只是一时的，只要有书童姐在，看谁敢砍我们家程序。就是，等书童的新药研究成功，我们家景明就是百亿富翁，到时候看你不后悔死。好，那我就祝你们得偿所愿。走了。刚刚你在宴会厅里说的真话假话？你同意的话就是真话。没想到我死后，你反而更开窍。毕竟你当时也不像是真的喜欢我呀。我现在就像是想见见他了，好歹也是同一世人，怎么能这么不清醒？去哪儿？我离婚了，姓沈的肯定坐不住，回趟娘家。拜访拜访爹妈。开车。沈清夜，你还有脸回来？我要是没有记错的话，这个房子是我姥爷留给我的，我凭什么不能回来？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你少觊觎你弟弟的家产，是你自己好好的富太太不当，非要闹离婚。姐，不是我说你啊，男人有个红颜知己不是很正常吗？真是小肚鸡肠。说完了。不是，你什么态度啊？啊！我告诉你，你婆婆已经放出话来，以后不跟我们沈家合作了。你弟弟手里好多项目都黄了，这下你满意了？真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你以为你离了婚，自己能找到更好的？现在还想赖在娘家？我告诉你，不可能！我们沈家可不是什么废物都养的。说得好，说得太好！你们三个废物在沈家这么多年，也该滚！签下这个断亲书，把我姥爷留给我的财产还给我，我们一刀两断。你想得美！你跟傅景明离了婚，我们家一年至少损失4个亿，这个窟窿填不上，你休想离开。没错，既然离了婚，那就再嫁。我觉得那个姓钱的还不错，虽然年纪大了点，但也比你回娘家吃我和你爸的老本好啊。没错，你在沈家待了这么多年，也该为沈家做点贡献啊！区区4个亿，就想把我卖了？哟，说的好像他现在竟有这么多钱一样。我现在是没有这么多钱，但是不出几个月，我就能把这几个亿赚回来。沈清燕，你脑子没病吧？啊？靠什么赚？千草堂？那公司都快倒闭了。对，没错，就是靠这个快被你作没了的小公司，不出3个月，我就能让它转富为盈。哼，吹牛的话谁都会说，你一个1天班都没上过的人，你靠什么盘活千草堂啊？你要是真能在3个月挣够4个亿，啊，这个断亲书我立马就签。还有，你姥爷给你的财产我全数奉还。但是你要是做不到，就给我乖乖的嫁给钱昌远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律师和证人都在，你们要是敢反我，休怪我不客气。他要真做到了怎么办？那钱昌远可一直在催，让咱们要么交人，要么交尾款。哎呀妈，您就放心吧啊！这千草堂现在到处都是坑，他1没本钱，2没人脉，能翻起多大浪？哼，这么短的时间，他要是真能挣够4个亿，
我沈字儿倒着写。你怎么还没走？这套房子我不经常住，你可以搬进去。我可不受嗟来之食。那你可以选择和我结婚。嗟来之食偶尔吃吃也不是不行。只是这样？你知道的，我给不了你承诺。不过呢，你要是想跟我，你可以跟。我不会限制你，我们婚嫁自由，各取所需。就知道这个清高贵怎么可能接受这种不平等条约？你要是不愿意也没关系，我从不强人所难。看在你帮我成功离婚的份上，这千草堂的分成，我多分你一些就是了。谁说我不愿意了？去你那儿还是去我那儿？啊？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为什么要后悔啊？我求之不得。上辈子找你求着，还以为你什么都不懂。虽然没有实战经历，但不代表没有梦想。你是在和我表忠心，我才不吃你这一套。这次过后，还会有下一次吗？大概率会。那你现在是要去哪儿？去发展老娘自己的事业。哦，对了，我问你啊，我的吊坠为什么会在叶书桐那？白芷，那天晚上，你的吊坠就不在身上。难道是他趁乱拿走的？你是要去揭穿他吗？他现在正准备用你的专利来帮助傅景明翻身。直接夺回来有什么意思？要让敌人以为胜券在握，这样才能降维打击。总算消停了，也不知道那个新闻是哪个对家发布的，害得傅氏的股价停了好几天。好在我已经出面安抚了研发团队，他们知道我现在在傅氏坐镇，军心已经稳下来了。幸好有你在。还好白芷那家伙一心扑在科研上，从来不在公众场合露面。只要我带着这块假吊坠，就没人敢质疑我的身份。哥，现在研发团队也稳了，新药发布会呢也在按计划进行中，咱们傅氏啊肯定能挺过这关的。发布会是重中之重，不能有任何差错。对了，青燕呢？我这几天在公司加班，她没有乱作乱闹吧？他早跑了。跑了？什么意思啊？哼，他呀，肯定是知道公司出事了，怕受到牵连才跑的。这个见风使舵的贱人。本来还想着怎么把他挤走，现在看来不用我出手了。傅家终究是我的。只是公司出了事，他就迫不及待的要离开我。青燕姐姐也太没有远见了，她难道不知道只要我出面，公司的股价就一定会回升吗？是啊，只要这新药一上市，咱们傅家的市值至高不低，等他知道了，一定后悔死。让他后悔去吧，像他这种头发长见识短的家伙，就没资格享受100亿富豪太太的生活。对啊，只要发布会一开，傅氏的股价水涨船高，他肯定会从娘家巴巴的过来跟我求和的。哼，真当我傅家来去自如呢？到时候我还不一定接见他。至少要让他把卷走的钱给吐出来，否则我绝对不会允许他进我们家门的。哎，毕竟他跟了我5年，只要他诚恳道歉的话，我还是会考虑考虑，让他继续留在我身边的。你们都听到了吧？把发布会的现场给我布置的气派点，把受邀那些打脸的人都给我请到位。我要让他们看看我傅景明是没那么容易被击倒的。
景明，我相信你，等到发布会的那一天，所有人都会对你刮目相看的。副总，您对这次研发取得这么大成就有什么感想吗？是什么关系？是什么让你坚持到了现在？那咱们这个药物研发，您心中最想感谢的人是谁？那您跟夫人之间有没有一些很心动的小细节呢？比如说一见钟情，还是日久生情呢？看待家庭和工作之间的取舍呢？富士集团新药发布会在即，业内人士评估，新药上市后，富士集团底盘将迎来暴涨，新的行业龙头即将诞生。书童，等明天专利一拿到手，我就高枕无忧了。到时候你想要什么，我都给你。景明，说这些做什么？我也是为了我们一家三口。我闭关研究新药这段时间，公司情况怎么样？啊，一切都好，只是富士最近一直在针对我们，还把我们公司谈好的7、8家合作商全都抢走了。还给您送来这个。富士新药发布会，这哪是邀请函啊，分明就是下的战书。已经很久没有人挑战我了，想想还挺激动。哦，对了，让你申请的新药专利怎么样？啊，那个已经在走流程了，月底就下来。那就好，我们的新药很快就会上市。喂，秦叶啊，这3个月快到了，你连4个亿赚够了没有啊？如果实在困难，就直说吧。着什么急啊？等月底富士新药发布会结束，我们千草堂的股份就会触底反弹。小孩子讲梦话，就这点时间，你靠什么反弹？劝你早点认输，全家那边还等着呢。啊，沈总，那我先去忙了。来给你送饭。这些都是我爱吃的东西。慕容彻，怎么我以前没有发现你这么闷骚？明明爱我爱得要死，之前却装出一副高冷的样子。知道装没用，所以现在更要跟你坦诚相待。忙这么多天了，什么时候回家？你觉得那档子事儿只能在家里干吗？对了，帮我把落在实验室的那些资料拿过来，在富士新药发布会那天，我有大用。终于准备去砸场子了。知我者，莫若慕容先生。现在我就要把白芷的专利撤回。沈清燕，你来专利局干什么？不会是在娘家待久了，别东施效颦，学书童研究什么东西吧？听说你跟沈家打赌，3个月赚4个亿，看在你宁可负债也要维持这段婚姻关系的份上，我可以既往不咎，顺便帮你抹平了这笔负债。就你，拿什么还？拿一个小小的富士吗？富士的股价风波已经过去了，有书童的坐镇，一直在回涨。明天发布会一开，还会暴升。副总投了这么多钱，小心被身边人坑的倾家荡产。青燕姐姐，你就是嫉妒我，可是我的成就是实打实的呀，你怎么能抹黑我呢？书童，别理他。随你怎么想。就算白芷坐镇富士，富士也不能这么嚣张。就怕他们不够嚣张，越嚣张，从云端跌入地狱的滋味才越酸爽。一个下堂妇，居然也敢质疑我！走，
景明，既然股价一直在回升，要不咱们多投一点，让涨幅更大。可是之前已经投了几十个亿了。你想啊，咱们多投一点，到时候等新药一上市，人家翻1倍，我们翻2倍、3倍，你想想那是怎么样的场面啊？说得对，机遇是可遇不可求的。立刻给新药项目再追加10个亿，马上！我就不信，到时候他看到了我的成就，沈清燕他还能把持得住？这次新药研发成功，行业龙头非富士莫属啊！这是因为有副总和叶小姐的助力，才让我们这些小股东啊赚得盆满钵满。敬2位一杯。富士能有今天，离不开大家一起跟股。妈，奶奶，景明，我听说你又追加了10个亿进去，这么多呀！你怎么能仅凭他一个身份就敢下这么大的赌注？万一富士再出什么问题，我可再不能替你擦屁股了。死老太婆，敢唱衰我！等会儿我非得让你认清楚形势不成。奶奶，你放心吧，我亲眼看着书童拿出的新药专利，你就放100个心吧。是啊，奶奶，从今天过后，我们傅家就会跻身更高的权贵阶层，到时候说不定慕容先生还会高看我一眼。到时候我们家景玉极有可能成为慕容家的女主人，那我傅氏可在江城的地位就彻底不一样了。妈，你就等着享清福吧。看着我们这么风光，不知道青燕姐会不会后悔呀？切，他肯定后悔死了。不过他要是跟我道歉的话，我还会赐给他一个座位，让他亲眼看看我们傅家怎么样的光景。青燕，我就知道你会来。怎么，在外面待久了，还是觉得傅太太的位置最踏实？明明就是来求和的，装什么清高？我们家景明愿意给你机会，是你上辈子修来的福气。只要你以后老老实实的在家好好伺候着，别再整那些幺蛾子，我们傅家呀还能容得下你。说完了。行了妈，大喜的日子少说2句。青燕，只要你认错，之前的事情我可以既往不咎，你还是傅家太太。是啊，青燕姐，只要你肯认错，我们傅家是不会亏待你的。我们傅家一个未婚先孕，连结婚证都没领的人，就敢称我们傅家？青燕，吃醋也要有个限度，别以为我是求着你复合，再无理取闹，傅太太的位置，这辈子也别再想。你还不知道吧？这个连狗都不要的位置，我早就还给你们傅家。你。各位来宾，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，有请傅氏集团总裁傅景明先生上台致辞。我看你能嘴硬到什么时候？看见没？我们家景明马上就是新的行业领军。感谢各位莅临，今天是傅氏集团改写行业格局的日子，特别感谢白纸博士的专利授权，让傅氏集团站在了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。有人问我，成功之后最想做什么？我想让那些看低我、离开我的人看看，他们错的究竟有多离谱。这话里有话吧？不会说的是少夫人吧？听说她因为白纸博士的问题，一直跟副总有矛盾。就他想跟叶小姐一样钻研药物，还说什么3个月挣4个亿，真不怕被人笑话。切！这1年来，傅氏集团投入了数十亿，就是为了见证这一刻。下面，请大家一起见证这个具有历史性的时刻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副总，停！快停下！出大事了！收到知识产权局的公告，白纸博士
所有授权给傅氏的医药专利于今日正式撤回，我们工厂加班加点生产出来的药全成了废品。我看看。说，怎么回事？好端端的你为什么撤回啊？肯定是有人操作失误，我真的没有撤回，我没有。你当然不知道。因为你根本就不是白纸。是啊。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？如果我不是白纸，我怎么可能拿得到授权？这个吊坠又怎么在我脖子上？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你只知道拿着吊坠将白纸托管的专利拿到手，却不知道他在实验室里有这么多的资料。这不可能，一定是你为了陷害舒彤姐伪造的，你嫉妒她。这些东西都是白纸亲自拿给我的，难道我也是栽赃他的一份子？你终于承认了。不过呢，我要告诉你一个消息，白纸不仅没死，而且他还把专利和授权给了我们千草堂。你都在骗我是不是？你骗我！你根本就不是白纸博士，你一直都在骗我。不是的，景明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呀？几10个亿全都打水漂了。那白纸坐镇的千草堂岂不是要起飞了？对呀，快去买千草堂的股票，必须稳赚呐！亲，对不起，都是我有眼无珠，我都是被他蒙蔽了。再相信我一次，我们重新开始。你把专利给我，这里还是你的家。我想你是不是没睡醒？我现在和你早就没有任何关系。没有任何关系？怎么可能？我们是夫妻啊！我们早就离婚了。离婚了？为了跟我撇清关系，连这种话都说得出口？看来你是真不知道。早在奶奶寿宴那天，我们就已经离婚。这不可能！我根本就没有在离婚协议上签字啊！景明啊，那离婚协议是妈带你签的。什么？哎呀，景明啊，我也不想签的，都是他逼的。他那天晚上带着慕容彻，逼着我签离婚协议书。我要是不签的话，他就要对你妹妹动手啊！是你哄骗青燕跟我离婚。青燕爱了我那么多年，自从你出现，她就变了。是你逼诱她的。这个世界上还没人敢这么跟我讲话，你很有胆量。青燕，你就这么看着我被人欺负？我们可是夫妻啊！对一个给我下绝育药的人，我为什么要心慈手软？更何况，我们之间早就没有感情了。我们夫妻这么多年，怎么可能没有感情啊？早说让你收手，你偏不听。如今倒好，被这个女人害得这么惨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我们走吧。沈总，千草堂股票现在还能入吗？我马上带人进场。下一步有什么规划？我们公司全力配合合作。还有我，资金、渠道都已经准备好了。本来都该属于我的，都是你，叶书童，
是你把秦燕逼走的，是你让我没有退路的。景明，我那是因为太爱你了，所以才敢撒的谎。爱，你就这么爱的？骗了我10几个亿，让我在所有人面前抬不起头。景明，你先别冲动，你要打他，妈没有意见。可是他现在还怀着你的骨肉呢，你可千万不能够伤着我的大金孙呐！要不是你肚子里还怀着我的骨肉，我绝对不会再看你。各位，我今天还有一些家事要处理，咱们改天再聊。回家清算资产。沈清燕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尖草堂市价突破1000亿大关，我当然是来兑现赌约的呀。怎么，看你们的表情，想反悔？那赌约当然不能作数啊！早说你跟白芷交好，爸怎么可能同意跟你断亲？哼！所以你们不打算签断亲书了？青燕，咱们毕竟打断骨头连着筋呢，过去的事就一笔勾销吧。你现在发达了，你就回来帮帮你弟弟啊，那肥水不流外人田嘛。对，这断亲书啊就算了，你回来帮你弟弟打理公司，咱们一家和和美美，不好吗？说完了吗？说完了。那还愣着干什么？挖！哎，你给我停！父亲，沈清燕，我可是你父亲啊！你要动这个房子，除非从我身上踏过去。还挺有勇气啊！不要手软，挖！不是你干什么呢？哎呀，沈家掌门人当街尿裤子，这新闻应该点击率不低吧？你别发，我签还不行吗？这才像话吗？怎么不想签啊？总算到手了。这房子，你们要是不想拆的话，也可以折现2个亿。哎，沈清燕，你别得寸进尺啊！钱我们已经给你了，你还想要房子啊？沈老爷子的遗产里写的清清楚楚，这套房子本来就是留给秦燕的，说好的尽数归还，差1毫1厘都不行。还是说，你想用你的手脚来抵债？我也可以成全你。别过来，别过来！儿子！这点出息！你干什么呢？不是不想拆这个别墅吗？那就用他的小金库来抵，这私产也不够填窟窿的。那就用他城西剩下的2个酒吧来填这个窟窿吧。沈清燕，你真要吃绝户吗？
猜对了。好啦，两清了。各位，各自安好吧。哎呀，你这个不孝女啊！不孝女呀你！哎呀，马上就来了啊，都准备好。哎，来！这是为了庆祝千草堂突破1000亿大关，我们偷偷为你准备的，怎么样？惊不惊喜？可以啊，有心思了啊！这边坐，这边坐。哎，不仅如此，我还给你准备了一个超级大惊喜，你绝对喜欢。进。我去，你们这……恭喜沈总旗开得胜，祝贺千草堂今后顺风顺水，一本万利。你们这是？沈总，好久没来我们这儿了，看来是发大财了呀！今天这么高兴，沈总和我们一起跳个舞吧。对呀，跳舞吧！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！沈总，沈总，哎，先生，您喝多了，我扶您去休息室吧。住手！他不好这口，他是我的，谁都不准碰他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你是我的，谁都不准碰，知道吗？不准跟别人走。不要和其他男人玩。你这是吃醋了？还不明显吗？要我不跟他们玩也行。我一直有一个愿望，如果你答应我的话，我也可以抛下他们跟你走。什么愿望？这家伙是属狗的吧？还在回味昨晚吗？我只是觉得曾经的高岭之花，居然会为我做到这个份上。慕容彻，你会不会太爱我了？对，我就是超爱。沈清燕，是不是以后只要我能让你满意，你就可以不用去找别人了？你昨晚的表现确实可圈可点，但弱水三千，我不想只取一瓢。慕容彻，你是自由的，可别在姐姐身上吊死。既然如此，那你昨天为什么那么紧张我？被别人碰，他不好这口。酒后吐真言，难不成我真对他有占有欲了？我才不要承认呢，万一被他拿捏了怎么办？毕竟你也算角色，我还没有响应尽兴，凭什么让给别人？所以说，你承认我能取悦到你了？这是什么很值得高兴的事吗？让你高兴，我才更有条件向你索取更多啊！明天江城的晚宴，当我女伴吧。慕容彻，整个江城谁不知道你不近女色？你选我做女伴啊，就是想用舆论拴住我，心机挺深呢。只是想请你看在我昨晚表现可圈可点的份上，帮我个忙而已嘛。少来！你慕容彻招招手，
千金名媛能从这儿排到黄浦江，我才不奉陪。如果让你出席的筹码是你心心念念的那本《百草方》呢？你说什么？百草方在你这儿？百草方是主办方的私人藏品，如果你是我的女伴出场，让你看到它的真迹并不难。百草方里都是失传的药方，对中医来说，那是能颠覆认知的东西。不是说不奉陪吗？想要啊，给点表示。算你狠！景明，你应酬辛苦了，喝点小米粥，我会舒服一点。小米粥，小米粥，你一天除了会做小米粥，还会做什么呀？太清对我那么好，我怎么就把她给弄丢了？副总，这是明天行业晚宴的邀请函，据说沈小姐也会出席。沈清燕也会在。要是我能在宴会上跟她道歉求和，说不定她会原谅我。去，把那个限量款卡地亚红宝石项链拿过来，明天晚宴带上。珠宝？难道是给我准备的？是。景明，那个红宝石项链你是要送给我吗？没想到你对我这么好，咱们现在都这样了，没想到你还会……不是给你的，你怀着孕呢，穿那么少，别着凉了。景明，你是不是嫌弃我了？就因为我现在怀孕，身材走形了，所以你后悔了？后悔没有选沈清燕是不是？你想多了。我出去散散步。傅景明，大晚上吵吵什么？妈，景明是不是要把项链送给沈清燕求复合？他怎么能这么对我呢？男人有事业不正常吗？你现在只管把孩子生下来，别的少管。可是什么可是啊？外人都说我哥放着凤凰不要，捡个山鸡回来。你自己看，沈清燕现在过得顺风顺水，慕容彻还要带她去参加晚宴。要不是你惹事，现在站在她身边的应该是我才对。晚宴，所以傅景明的红宝石是给他的。这个沈清燕都和慕容彻在一起了，还敢勾引我的男人？谁说你不能站在慕容彻身边了？傅家现在都这样了，哪里还看得上我？办法当然有，就怕你们不敢。妈，这样真的能行吗？怎么就不可以？他沈清燕一个没人要的二手货都能勾引慕容先生，我们家玉儿出落的这么水灵，怎么就不能当慕容夫人呢？慕容家家风严谨，最重名声，到时候只要把这个事情闹大了，嫁进慕容家不就是轻而易举的事吗？可是万一被发现了怎么办呀？哎呀，你就放心吧，我已经跟酒店经理打过招呼了，就说跟着进房间的是沈清燕，慕容彻的女伴。酒店经理打过包票了，不会上来查的。你就放心的在这儿等着啊，等到酒宴结束，慕容彻一上来，一看见这床上的美人儿，他还能把持得住吗？哎呀，阿彻，你可从来不会带女伴出席这种公共场合。
这该不会是你女朋友吧？赶紧介绍一下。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是千草堂的总裁沈清燕。日后大家有生意，记得多想着点啊。原来还是千草堂的新任掌舵人沈小姐，慕容你可以啊，门生干大事啊！哎，叫沈小姐多见外啊！我看不久之后要叫嫂子了吧？你绝对是故意的。你就不能满足一下我的心愿吗？哎，嫂子，怎么不笑啊？是啊，宝宝，你怎么不笑啊？为了百草树，我只……亲爱的，我笑得很甜呢。哎呦，彻哥和嫂子感情真好，真让人羡慕啊！景明，我们入场吧。景明，青燕，能借一步说话吗？不行，我怕我男朋友会吃醋。你有什么话就在这说吧。好，我就在这说。沈青燕，我后悔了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傅景明，你之前那么爱叶书童，为了他不惜给我下药，让我生不出你的孩子，活生生的把我逼成了一个精神病。这才不过半年，你就后悔了？下药的事是我不对，我以为我喜欢的是书童，所以不愿意让你生下我的孩子。可是现在我想清楚了，我喜欢的是你，不愿意跟你生孩子。你想生多少都可以，我配合，只要你能回来，我会千倍百倍的对你好。我发誓，我说这些话都是真的，若有半点虚言，就让我傅景明断子绝孙。原主被他害成了200斤的胖子，被关进精神病院，他都不看一眼。现在瘦了、美了、有钱了，他倒是后悔了。我记得你最喜欢红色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礼物，卡地亚最新款的项链，你看看你喜不喜欢？一块破石头就能抵消得了你加剧在这副身体上所有的伤害吗？傅景明，我早就不爱你。向前看，我有点累了，想先上去休息。等等，青叶，你不是说喜欢男人吗？喜欢找男模吗？你又在这发什么疯？我可以为你玩，我不比那些男模差的。你陪我玩？傅景明，你知道你现在看起来像什么吗？像一条摇尾乞怜的狗。可惜啊，我身边不缺狗，更不会养一条会咬人的狗。沈清燕，我都这么求你了，你还要羞辱我吗？傅先生，我还真得感谢你，退出了这场有名无实的婚姻，成就了我和青燕。慕容彻，你别高兴得太早。沈清燕只不过是借着你的世家，利用你的力量翻身而已。那他怎么不利用你的世家呢？哦，我忘了，傅家现在是靠不上了。他利用我是我的荣幸，我还得谢谢我列祖列宗打拼下来的天下，让他对我有所企图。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沈小姐在慕容先生的房间里头，任何人都不许上来打扰，听明白没有？明白明白。沈清燕，你对我避之不及，却敢明目张胆地往慕容彻房间里，你就这么爱他？既然软的不行，那就只能来硬的。不管用什么办法，把慕容彻的屋子门口堵上，任何人不得进入。是。沈清燕，这是你逼我的。景明也真是的，沈清燕都不要他了，他还巴巴的贴上去。书童啊，这男人的秉性就是这样的，你大度一点，不要生气，对肚子里的孩子不好。哎，慕容彻一会儿就要上楼了，咱们准备一下，也该我们出场了。这一次
我绝对要让沈清燕栽个大跟头。哼！他刚刚跟你说什么？一些狗急跳墙的话。不过你放心，他没那个实力把我赶走。你不是要上去休息吗？你还说，我这一出去，所有人都知道我们，你以后让我还怎么忘？总之你回我单身人寿。所以呢？所以作为补偿，我现在就要看到百草坊。可以是可以啊，东西就在上面。那还等什么？那我们快上去。现在倒不觉得这样拉拉扯扯会毁掉自己人设了。走。怎么了？真晦气，傅景明的人。那百草坊不会就在你房间吧？当然没有。那要不直接去我房间吧？今晚我要通宵拜读。怎么还不来啊？这宴会也该结束了呀。怎么不敲门啊？哎，怎么打不开了？哎，里面的小姐别费劲了。你谁啊？是慕容先生派来的人吗？慕容先生今天是不会来了，小姐您还是死心吧。什么意思啊？等一下，会有人找您的，您呐，在里面好好等着吧。完了完了，不会是被沈清燕发现，派人过来找我了吧？哎，怎么办呀？人在里面吗？哎呀！人在里面吗？在。是。沈清燕，从前我是混账了点儿，不愿意碰你，但从今晚起，我发誓，我不会再像以前那样了。清燕，清燕，谁？让你欺负我，我打死你！让你欺负我！让你欺负我！姑奶奶今天不打个你断子绝孙，我就不姓傅！知道了。第几页了？别吵！从进门到现在，你居然连看都没看我一眼。看了看了。那我现在穿的什么颜色的衣服？黑色。我现在穿的是深蓝色啊！深蓝色，深蓝色。能不能别看了，看看我？你要干嘛啊？我想参与进来。你确定？确定。真的要这样吗？当然了，别动。停！疼就对了，忍着点儿。你这边经络堵得厉害，平时没少上火吧？现在是降了。这就对了。怎么样？现在是不是感觉神清气爽啊？是。但是我现在这个姿势有点难受。
别顾此失彼啊，白博士。我心口闷痛，能治吗？男人脑子里尽是你什么，是该治。怎么了？以前天天撩我撩得起劲，这才短短半年就变成柏拉图了。我是不是柏拉图，你还不清楚吗？你妨碍我进步了，惩罚你10分钟。这个穴位10分钟之后就会自动解开，你呀，就好好反思反思。我反思什么？哎呀！听着里面有动静，肯定成了。待会儿啊，咱们就直接冲进去，把动静闹得越大越好。等沈清燕发现慕容彻背叛了他，肯定心碎一地。我看他还怎么攀高枝。呀，青燕姐，你该不会是来找慕容先生的吧？可惜呀，可惜呀！你要是知道慕容彻在哪里，估计呀会伤心死的。哎呦，我为什么要伤心？你还不知道吧？你的心上人现在正在其他女人的温柔乡里醉生梦死呢。你说慕容彻在里面？对，没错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已经叫了记者过来，等会儿门一开，所有人都能看见。嘿，这慕容家家风严谨，要是被拍到这慕容少爷从别的女人的房间里走出来，你觉得你还能当成这个慕容夫人吗？首先啊，我对成为谁的夫人并不感兴趣。其次，慕容彻也不在里面。哼，你就嘴硬吧，我看你是不敢面对现实。你们说谁不敢面对现实？当然是说，你怎么在这里？那里面的是谁啊？玉儿，你没事吧？玉儿，那个混蛋呢？放心吧，妈，我早就知道这是沈清燕设下的陷阱，所以这个歹徒一进门，我就把他打趴下了。哎呦，幸亏你没事，妈都吓死了。哎呦，嘿，就你这种货色，还敢对我女儿下手？沈清燕，你居然敢找人害景玉，你是何居心？我哪有那闲心害人啊？哼，不承认是吧？来人，给我把他的命根子狠狠地揍，直到他说出真相为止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！你这个有娘生没娘养的东西，做出如此龌龊的事情，我今天就替你妈妈好好教训教训你！别打了！宋之曼，地上这人，你当真看不出来是谁吗？我怎么可能认识这种下作的流氓？不对，妈，这人的鞋子怎么像是……姓名的，姓名啊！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怎么是你？救命！救命！怎么是你呀？救命啊！哎呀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医生，快叫医生！救命！傅景明家属，是我在这儿。医生，我儿子怎么样啊？院长正在进行抢救，但病人下体遭受重击，有断裂的风险。如果2个小时内能用金针吊命的手法施救，或许还能保住；否则什么？否则只能使用全切术，性命可以保住，但是会永远失去生育能力。全切？那我下半辈子的幸福岂不是都毁了？金针吊命，那是什么？是一种失传已久的针灸手法。据我所知，在整个江城只有1个人会，那就是传说中的白纸神医。但是他行踪飘忽不定，一般且从不轻易出手。白纸，现在知道白纸的人只有他了。沈清燕，你知道白纸是不是？他在哪里？这就是你求人的态度啊！妈，
你别求他，我们自己去查。可以啊，不过我提醒一下二位，只剩2个小时了，你们确定来得及？算我求你们，你告诉我白纸在哪里，条件你们开。3000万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名字。3000万，你这是趁火打劫！嫌贵啊？那算了，反正躺那儿的人和我们非亲非故的，走。等等，我给，可是我现在账上没有这么多钱。这样，这是我当年嫁进傅家的嫁妆，老坑玻璃种的，值800万呢。这是卡地亚限量款，300万买的。把项链摘下来。妈，快摘，那可是你哥的命。这条项链值150万，给你。这些东西加起来怎么也值1000多万了，剩下的我可以写个欠条。你放心，我就是砸锅卖铁，我也会给你凑齐的。行吧，算我亏了，收吧。你现在可以告诉我白纸在哪儿了吧？行吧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那我就告诉你，白纸的真实姓名就是我沈清燕。沈清燕，你耍我！你神经病啊！你怎么可能是白纸？趁火打劫拿了我们家那么多东西，现在还想进去害我哥啊！看来你们是非要把好心当成驴肝肺了。为什么慕容彻也站在他那边？该不会……慕容先生，我知道你跟沈清燕交情好，可是这是人命关天的事情，你怎么能跟他一起在这胡闹呢？对呀，你跟他是一伙的，你们2个人的话没有一个字可以信。信不信由你，反正现在能救你儿子的只有我一个。我是绝对不会让你进去的，就是你这个扫把星，把我儿子害成现在这个样子，还想进去对他下狠手。用这种下作手段害人的，不就是你吗？把人踢成这样的，不也就是你吗？还不是因为叶书童啊！要不是他想出这个破法子，我怎么可能对我哥下手？对，就怪他。你怪我？人可是你踢的。就怪你！要不是因为你，我怎么可能会进慕容彻的房间？自从你来了我们家就没发生过一件好事。我现在命令你马上去把白纸给我找出来，否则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你胡说什么？傅景玉，是你自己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想谋害慕容彻，要不然我怎么可能想出这种馊主意？你说谁是癞蛤蟆？我的肚子，肚子好痛！哎呦，我的大孙子！傅景玉，你怎敢对你的妻外甥动手呢？快来人呐！医生，医生啊，一定要帮我保住我的宝贝妻孙呐！把他扶起来。哎呦，我真的是命苦啊！傅景玉，我告诉你，要是那孩子出了一点事儿，我绝不饶你。还没有找到白纸博士吗？病人现在情况危急，必须马上决定。我就是白纸，可他们死活不让我进去。你就是白纸？我和你们院长有西药交易，他认识我。那快请进。是，不行，他就是个神经病，他是我儿子的仇人，不能让他进去报复我儿子。我再不进去，你儿子就要成太监。我就是冒着让我哥变成太监的风险，我也不能让你进去戕害我哥。好啊，这话可是你说的。如果一会儿出了什么事儿，可跟我没关系啊。病人现在情况危急，如果你们实在找不到白纸博士，现在必须要进行全切手术，否则连性命都保不住。这是手术知情同意书。我一个妇道人家，我也不敢做这么重大的决定啊。妈，你再不签字，我哥的命怕是就没了。更何况叶书童的肚子里面已经有一个宝宝了。你说的对啊，就算是景明绝育了，现在傅家也有继承人了。好，我签。医生，我儿子手术怎么样？手术很成功，病人已经脱离了危险。哎呀，可惜了，要是能够请到白纸博士，事情就不会发展到这一步。你们以后啊，要多注意病人的情绪。都
都怪沈清燕一直假冒白纸，耽误了时间，才把我儿子害成这个样子。沈小姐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来了怎么不进去啊？要是早点使出金针充血的手段，这病人就不至于截肢了吗？我也没办法，他们死活不让我进。你们不知道沈小姐的名头吗？这沈清燕可是我们业界公认的金针圣手，身医百指呢。放眼整个江城，能够保住你儿子生育功能的只有她了。什么？怎么可能啊？她就是一个家庭主妇啊！家庭主妇？沈小姐就是白纸博士，这是我们整个医疗圈都公认的事。你作为傅家的太太，居然不知道？你真的是白纸？我都说了，你们不信。哎，白纸博士，都怪我呀！都是我害得你哥哥丧失了生育能力，断绝了命根子啊！都是我的错。妈，都怪我，怎么会是真的？如果我让他进了手术室，我儿子就不会这样了。恭喜家属，是个男宝宝，母子平安。妈，你别急，你听见了吗？护士说了，叶书桐生的是个男孩。是男孩，男孩好啊，男孩好啊！哎呦，不然你哥哥醒过来一定会骂死我的。又有新的好戏看了。书童啊，你为我们傅家开枝散叶，可是大功臣呢。阿姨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等你出了月子，我就让你跟景明去领证，风光大办。谢谢妈。沈清燕，这一局我又赢了。生个孩子这么嘚瑟，我看你就是嫉妒。也是，你生不了嘛，当然看不得别人好喽。我吃饱了撑着没事干，想生孩子。沈清燕，你这么说，就不怕慕容家容不下你吗？且不说他愿不愿意跟我结婚，就算结了，也得看看是谁容不下谁。你说这话，我很爱听。喜欢听啊，那我以后多说。哎呦，景明啊，手术怎么样？妈，我没脸见人了。哎呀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咱们过好当下就好了。哎，你看，书童给你生了个大胖小子。是的，傅先生，你太太给你生了一个健康的男宝宝，7斤2两。景明，我们没有辜负妈的期许，宝宝很健康。景明呐，别在意外人那些眼光，那有的人想要孩子还没有呢，人家呀就是嫉妒你和书童有了孩子。你快看看，这可是你的亲骨肉啊！给我看看。叶书桐，这就是你给我生的孩子？怎么了？该不会是孩子太丑了吧？小孩刚出生都这样，长2天长开了就好了，你别太孩子气嘛。这怎么是个黑孩？我早就说过了，这孩子的皮肤有点特殊，可惜啊，你们没人相信。难道是我记错人了？那段时间玩太疯了，可孩子都生了，事到如今只能死死咬住傅家不放，否则我和这孩子都得流落街头。解释一下吧。景明，不是的，这孩子就是你的。孩子刚出生得了黄疸，肤色深一点很正常的，过几天就白了。你当我傻呀？黄色黑色我分不清吗？这是颜色的问题吗？这是人种的问题。我祖上8代都是江城人，哪来的什么黑人血统啊？护士，是不是你把我孩子给换掉了？一定是你把我孩子给换掉了，对不对？这位产妇，您冷静一点，今天全院就只接待了您1位产妇，绝不可能弄错。那就是基因突变。对，基因突变。您做的是剖腹产，怎么把脑子也搞丢了？叶书桐，你个贱人，敢给老子戴绿帽子啊！说，那个野男人是谁？傅景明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呢？我刚生完孩子你就打我，我没嫌弃你是个太监都不错了，你还嫌弃我了？
说的也是，反正横竖你也不能生了，不如把这个小混血带回去自己养，免得以后老了没人照顾你。不过嘛，你今天敢打他妈，明天他就敢拔你氧气管。你这个不要脸的贱人！我儿子对你那么好，你居然怀了个野种来骗我！你个死老太婆，你放开我！放手！我今天不打死你这个破烂货，装什么青春玉女，就是个外人系的婊子！你个死老太婆，你给我放手！你骂谁呢？我要是那么保守，能跟你儿子厮混到一起吗？你要是那么保守，你儿子女儿能出生吗？你当时不也是因为爬床才嫁进傅家了吗？你在这装什么贞洁烈妇啊你！我打不死你！别打了！我跟你说，你这都是报应！谁让你儿子给沈清言下药的？现在好了，做孽做到自己头上了，还8代单传呢！我呸！就是断子绝孙的命，活该！我不撕了你的嘴！好了好了，热闹也看够了，我们走了。这是在做梦，是吗？也不是梦。你是沈清燕？是我。白芷，谢谢你。谢谢？你不应该恨我占据了你这副身体吗？我从小到大不断讨好所有人，却还是被沈家当作摇钱树，被傅家当作免费保姆。我委屈不甘，总想着要是有人能替我出口气就好了。幸好我等到了你。离婚和沈家断绝关系，把千草堂做大，每一件事都是我想做却不敢做的，你都替我做到了。我做这些不是为了你，只是为了我自己。正因如此，我才知道原来沈清燕的人生还有这么多种可能。这下我的执念终于可以消散了。你要走了吗？我要去另一个世界好好爱自己，以后你也要继续潇洒自在地活下去。这还用你提醒？有时候也别太嘴硬了。其实你身边的那个慕容先生就挺不错的。慕容彻，放手！再睡一会儿。我要被你累断气了。这是奶奶寄过来的，早上佣人拿过来的。青燕丫头，自从傅家出事之后，奶奶是彻底想通了。我现在已经在环游世界的第10站，你也一定要来啊！你不想去的，对吗？你猜？青燕姐，是我们呀，好久不见你了，想你了。就是，这么久了，你怎么还不过来玩啊？是不是我们哪里做的不好呀？当然不是。哎呀，这个……你还跟他们解释？我要是不挂断，你的魂儿又被他们勾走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不是之前生意越做越大，这才冷落了他们吗？哎，现在沈家和千草堂都已经步入正轨了，去放松一下，有何不可？哼，好，很好。哎，你干嘛？看来是我太放松了，才会让你有时间去找那些莺莺燕燕放松啊。等，我要让你看看，谁才是该真正给你放松的人。哎，等等。你果然是想去找他们啊！刚骗你，没有想去找别人。As good as gold.